川普喊出，如果当选，考虑对中国输美商品课征60%的新关税，这一招的杀伤力有多强呢？瑞士银行集团估计，如果真的实施下去，中国下个年度的 GDP 成长率可能会损失2.5%。以中国2024年度目标5%来说，折损2.5%等于直接腰斩。瑞银表示，这是假设中国不会采取报复行动，如果北京决定报复，也对美国卖到中国的商品加征新关税，导致进口成本增加，那对中国经济冲击还会更大。不过反过来说，这招对美国也有杀伤力。华尔街投资银行高盛估计，如果川普的支票全部兑现，既对中国商品增税60%，又对全球进口商品增税10%，还要降税举债刺激就业，同时收紧移民，导致缺工，都会让美国通膨风险升高。一般家庭每年支出会增加$1700，美国人的日子将会更加难过。